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 UP 主的频道。今天带大家一起来看一下海盗船新出的一款鼠标。那么呢，从外包装你可以看到啊，它还是一样有线的方式，有 RGB 专为右手设计的。然后外包装呢也是很经典的黑金配色。这后面呢就是产品的属性了，比如说18000的 DPI， 5000万次的欧姆龙微动，然后还有 DPI 的调节，74克的重量，那确实是很轻，可将输入速度提升高达4倍，更灵活的点出闪神线。值得一提的是呢，我看到这边有显示 Xbox One， 哎，它支持 Xbox One， 待会我们要试一下。这边呢就是产品的侧面 ，OK， 我们可以打开来。哇哦，嘿，它这个线很软。哎，这个线真的是很舒服。OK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这种线材的设计呢。配件的话就非常简洁的，就只有说明书、保修指南、修卡，没了。好的，这就是鼠标本体了，我们先从接头来看一下。接头这边呢，和海盗船的其他产品都是一样的。最近很多海盗船新的产品都是一样，都是这种椭圆形的接头。这个是 USB 2.0 的，然后这个线材呢非常的软，我还以为是那种编织的线材，没想到这个线材，哇，真的是很舒服，手感非常好。然后这个鼠标拿起来很轻，比那个赛睿的 Revo 650轻太多了。Revo 650好像是100克左右。这个是它的背面。四个角呢有非常大的铰链，中间引擎的周围呢也有一圈铰链，两个侧键很清脆 ，DPI 的指示灯，滚轮，然后这个按键呢是采用分体式的设计，中间这个按键是可以按的，估计是切换 DPI 的，侧裙一圈呢倒是有类似钢琴烤漆的那种。我一般比较喜欢的是这种趴握的姿势，按键非常的清脆，比那个赛睿的 Revo 650还清脆很多，快很多，很轻，主要是轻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顺键鼠标的部分参数，它那个传感器呢是原先定制的 PMW3392 引擎，还是非常快非常丝滑的。 DPI 的范围呢在100到18000之间，而且呢还可以进行 eDPI 的调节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这个超级轮讯技术呢，之前写的是4000赫兹，现在呢已经免费升级到8000赫兹了，已经是目前市面上最快的鼠标了。铰链是 PTFE 材质的，线材长度长达 1.8 米，74克的重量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鼠标的一些核心优势啊，首先是8000赫兹的回报率，大部分鼠标呢只有1000赫兹或者更低，这可以让瞬间鼠标可以达到传统鼠标8倍以上的速度。最直观的感受呢，就是在屏幕上的这个鼠标的轨迹呢会更平滑，而且延迟更低。当然这个8000赫兹的回报率呢会对 CPU 造成一定的负担，因为呢伴随上次细显卡呢发布了一个叫 Reflex 的技术，可以明显降低鼠标的延迟，并且可以回报鼠标延迟的时间。这款瞬键鼠标呢是目前 Reflex 可统计的有线鼠标中延迟最低的。这款鼠标呢还采用了弹簧预压系统，可以有效的降低空键程啊，提升手感和响应速度。采用的是欧姆龙 5M 的蓝点微动，传感器呢是原先定制的3392引擎，原生18000 CPI， 最大450 IPS 速度，还有50G 的加速度。默认五档 CPI 分别是400、800、1200、1600、3200。这款鼠标呢拥有74克轻量化设计，闪神线的配置呢可以带来有限的性能与无限的5G 速感。铰贴是100%的 PTFE 材质，基于 IE3.0 经典的造型发展而来的舒适的右手轮体工程学外形，可以带来更好的握持体验。
用了2天之后呢，我越来越喜欢这个鼠标了，它真的非常的轻，比 Revo 650还轻很多，而且呢按键很清脆，反应很快啊，非常的轻，不累手。关键是它的这个价格呢比 Revo 650还便宜很多，当然了，这是无线的，这是有线的。我希望呢海盗船能出无线的鼠标，真的我非常希望海盗船出更多的无线鼠标，60多克70多克的那种。我打算把这个 Revo 650给卖了，它很重，而且呢侧裙会开胶啊，真的我越来越喜欢这个海盗船的这个鼠标了。海盗船新出的这款键盘还有鼠标呢是原生支持 Xbox 的，我也是非常的喜欢，可以接上它玩战争机器。好的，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话不妨点个赞加个订阅哦，也不要忘了点击订阅按钮旁边的小铃铛，就可以第一时间收看到最新的视频啦。那么呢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